you play for me.这波可以，小鬼偷鸡成功，2000多阳光，这要解决哪一路不用多说了吧，必须得是下路的导向机。我这波已经算是在梭哈当中哦，你这要是这么搞的话，我倒也没什么意见。你抓他 ，keep it laughing， 我在走廊上在恰恰，一个周末到了，跟我出去耍耍，喝醉在了夜店，给他打卡。哎呀，坏了，想偷掉玉米这一路，眼瞅着就是不行了，总努力了演员，可以，正好铁门能扛得住伤害，没问题，没问题，没问题，这波要是能过得去就好了，这是不可能的，漂亮。那这中路一个红眼儿，上路得也得清理啊，范围伤害现在都不能让他们存在场上。 Nice， 中路上路两个巨人，这就搞定了。上路轻松拿下，中路的话就剩了一个真哥。OK， 第二路被套路了，没关系，我下路还有一次机会。这要是扛住了的话，我也是可以接受的。还行，这中路解决了吧，应该是没问题的。下路这些阳光要是能获取的话，就是最好的了。中路解决了呀，要不然赌武王，先获取点阳光再说吧。也可以赌，赌也可以赌，没什么问题。这阳光看着我是真不得劲儿啊，这真能获取吗？这没了事儿，获取不了。这种时候来一个矿工，那这就没法赌武王了呀。这要是不演我的话 ，OK 了，阳光完美获取。多也不多，少也不少，3000多阳光，打一路的机枪。我只需要出一个铁门，我就搞定了呀！哎呀，坏了，坏了，坏了！这出王了，这不会埋下一个伏笔吧？这应该不可能。OK， 红眼来了，后续给上僵尸。坏了，红眼直接被秒啊！坏了，这不可能，这种伏笔给我埋下了啊！我本来就想赌赌武王的，无望棘手都出来了，不来东西吗？